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俗语是：开花满天芳，结籽才惊人。若要知影今年的水果会丰收无，看树丛有开花无就知。你甲看今年的荔枝花是开真济，农民看到家己种的荔枝丛花开甲遮旺，心内不离啊欢喜。他会知影讲去互黄生雨做一个拍了了，一声歹啊！农民辛苦规年，敢若会使欣赏花叶的水，无法度享受丰收的结果。比在讲我甲外国人做生意，摕到3000万的订单，哪知要去加收汇款，煞无款人，这种结果害我真着惊。所以这句俗语意思是讲，头仔对某物代志有期待，后手的结果煞互人料想袂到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